雾隐村这地方名字带雾，可往年的雾都是软乎乎的，清晨照着山间，日头一出来就散了，像给山披了层薄纱。可打上个月起，这雾就邪乎了，黑沉沉的，粘得跟浆糊似的，中午都散不开。更吓人的是，村里的孩子开始丢了。头一个丢的是张婶家的胡子。那天早上，胡子去村口捡柴，刚过老槐树就没了影。张婶喊破了嗓子，村民们举着灯笼找了半宿，只在槐树下捡到胡子的布老虎，上面还沾着点黑乎乎的雾气，闻着发腥。没过3天，李伯家的丫丫也没了，也是在雾里丢的。这下全村慌了，家家户户把孩子锁在家里，大门二门都插得紧紧的。村口的老祠堂里，天天有人去烧香，求山神爷保佑。村里有个孩子叫阿莫，10岁，生下来就不会说话，爹娘走得早，跟着瞎眼的奶奶过活。阿莫虽哑，手却巧，每天早上帮奶奶拾掇完家务，就揣着块木炭去河边捡石头，在石头上画山画水画小鸟，画得活灵活现。村里的孩子有时会笑他哑巴莫，扔他的石头。阿莫从不跟人吵，只是把画得好的石头悄悄放在被欺负的孩子门口，他心里亮堂，知道谁坏谁好。这天雾比往常更浓，阿莫想着奶奶的药快没了，要去后山采点柴胡。他揣着小竹篮，系着奶奶缝的红腰带，一步步往山上挪。雾里看不清路，只能靠脚底下的草茎辨方向。走着走着，忽然听见扑棱棱的声音，还有细细的呻吟。阿莫拨开雾里的灌木丛，看见地上躺着只鸟，浑身羽毛是碧绿色的，翅膀上沾着血，爪子被一根断了的荆棘勾住，嘴里还在断断续续的叫着，声音像极了人说话，只是太轻，听不清。阿莫心善，赶紧蹲下来，小心翼翼地解开荆棘。那鸟见他没恶意，不扑腾了，只是用圆溜溜的黑眼睛盯着他。阿莫从怀里掏出奶奶给他的粗粮饼，掰了点碎末喂他，又从竹篮里拿出水壶，往手心倒了点水，递到鸟嘴边。鸟喝了水，吃了点饼末，精神好了些，忽然开口了，声音清亮得很：谢谢你啊，小娃娃。阿莫吓得手一缩，水壶差点掉在地上。他活这么大，从没见过会说话的鸟。那鸟又说：我是山神爷爷的信使，叫灵犀。前几天山里头来了个山妖，他把山神爷爷护着的老杉树砍了，吸了树的灵气，就开始吐黑雾，还抓村里的孩子，要拿孩子的精气炼丹呢。阿莫眼睛瞪得溜圆，手指着山下，又指了指自己的嘴，摆了摆手。他想告诉灵犀，村里丢了好几个孩子，可他说不出来。灵犀看懂了，叹了口气：我就是去阻止山妖，才被他打伤的。那黑雾是山妖的妖气变的，普通人进去了就会迷路，只有老杉树的枝叶能破雾。可老杉树被砍了，只剩下树桩，枝叶得从树桩的心里挖，还得在正午雾最淡的时候去，不然山妖会察觉。阿莫摸了摸灵犀的伤处，又指了指自己的竹篮，意思是带他回家治伤。灵犀点了点头：好，我跟你走，咱们得赶紧想办法，再晚几天孩子们就危险了。阿莫把灵犀放进竹篮，用软布垫着，快步下了山。回到家，奶奶听见竹篮里有动静，问阿莫捡着啥了。阿莫把灵犀抱出来，灵犀开口说：老奶奶，我是灵鸟，受了伤，借您家歇几天。奶奶吓了一跳，瞎眼的手在灵犀身上摸了摸，颤着声说：天哪，真是神鸟。阿莫，你可得好好待他。接下来几天，阿莫天天给灵犀换药，用的是奶奶教的偏方，把蒲公英和艾草捣成泥，敷在伤口上。灵犀的伤好得快，也跟阿莫越来越亲，每天都跟他说山妖的事。山妖住在后山的溶洞里，黑雾是从溶洞里飘出来的，孩子们被关在溶洞深处，有黑雾围着，出不来。老杉树的树桩在溶洞旁边，山妖每天都会去看一眼，怕有人动他。阿莫急得不行，他想把这些事告诉村民，可他说不了话。他试着拿木炭在石头上画山妖，画黑雾，画老杉树，画被关的孩子。可村民们看了，有的说哑巴莫瞎画啥，
有的说肯定是他跟妖怪勾连才画这些吓人的，还有人说要把他和灵鸟赶走，免得给村里招灾。张婶哭得眼睛红肿，指着阿莫骂：是不是你把胡子藏起来了？你个哑巴，别装好些！阿莫委屈的眼圈发红，灵犀从他怀里飞出来，对着村民们喊：你们别冤枉他！阿莫是想救孩子。山妖在溶洞里，老杉树枝叶能破雾，再不去，孩子们就没救了。村民们听见鸟说话更慌了，有的说这鸟是妖怪变的，有的举着锄头要打灵犀。阿莫赶紧把灵犀护在怀里，往老祠堂跑。他知道村里只有老村长最懂道理，或许老村长会信的。老村长已经70多了，头发胡子都白了，这些天为了丢孩子的事，愁得饭都吃不下。阿莫冲进祠堂，跪在老村长面前，从怀里掏出石头，飞快地画起来，先画黑雾，再画老杉树桩，然后画溶洞，最后画一群孩子被关着。灵犀在旁边补充：老村长，我是山神的信使，没骗你们。明天正午雾最淡，山妖会打盹，咱们去挖老杉树的枝叶，就能进黑雾救孩子。要是错过了明天，山妖的丹就快炼成了，孩子们就回不来了。老村长盯着石头上的话，又看了看灵犀，沉默了半天，说：阿莫这孩子打小就老实，从不说瞎话，虽然他说不出来，这鸟会说话，定是不凡。这样，明天我带几个人跟阿莫去后山看看，要是真有树桩，咱们再想办法。第二天正午，雾果然淡了些，像蒙了层薄纱。老村长带了5个年轻力壮的村民，跟着阿莫和灵犀往后山走。灵犀在前面带路，飞到一处山坡，指着底下说：那就是老杉树的树桩。众人跑过去，果然看见一个碗口粗的树桩，断口处还留着新鲜的痕迹，树桩心里隐隐渗着透明的汁液。一个村民拿出随身携带的小陶罐，小心翼翼地挖着汁液，不一会儿就装了小半罐。刚装完，忽然听见雾里传来一声怒吼：谁在动我的树桩？灵犀赶紧喊：不好，山妖醒了，快拿汁液洒雾！老村长反应快，抓起陶罐往旁边的雾里洒了点汁液，就见那黑雾滋啦一声，像被开水烫了似的，退开了一片，露出后面的小路。山妖从雾里钻了出来，长得跟个枯树似的，浑身是树皮，眼睛是2个黑洞，手里还拿着根断了的杉树枝。他看见阿莫他们，举起树枝就扫过来：赶坏我的好事，我把你们都抓起来炼丹！村民们吓得要跑，阿莫却没动。他从怀里掏出一块石头，是他昨天画了山妖和孩子的石头，使劲往山妖身上扔去。灵犀也飞起来，用翅膀拍山妖的眼睛：山妖，你砍了山神的树，抓无辜的孩子，山神爷爷不会饶你的！老村长见状大喊：大家别跑！山妖怕老杉树的枝叶，快撒！几个村民反应过来，赶紧把陶罐里的汁液往山妖身上撒。汁液一沾到山妖，山妖就嗷嗷叫，身上的树皮开始脱落。他慌了，转身就往溶洞跑，黑雾也跟着往回缩。追！老村长喊了一声，众人跟着阿莫和灵犀，顺着被汁液破了的雾路往溶洞跑。溶洞里黑漆漆的，灵犀飞在前面，翅膀发出淡淡的绿光，照亮了路。走了没多远，就听见孩子们的哭声，胡子、丫丫还有其他3个孩子都被绑在石头上，周围飘着淡淡的黑雾。阿莫赶紧跑过去，解开孩子们的绳子。胡子看见他，哭着说：阿莫哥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奶奶了。丫丫也拉着阿莫的手：黑雾里有声音，老吓我。灵犀说：快带孩子出去，山妖要跑了。众人带着孩子往洞外走，刚到洞口，就看见山妖拖着受伤的身子想往山里逃。这时天上忽然飘来一阵金光，山神爷爷的声音响起来：山妖，你伤我神树，害人性命，今日饶不得你！金光落在山妖身上，山妖尖叫一声，化成了一滩黑水，消失了。黑雾也跟着散了，太阳照在山上，亮堂堂的。村民们带着孩子回了村，张婶抱着胡子给阿莫跪下了：阿莫，
沈以前错怪你了，你别记恨沈啊。李博也拉着丫丫给阿莫作揖，多亏了你和沈鸟，不然丫丫就没了。村里的人都围过来给阿莫和灵犀道谢，有的送鸡蛋，有的送粗粮，还有的把之前扔过阿莫的石头捡回来递给他，不好意思地说，阿莫，这石头画得好，给俺留着吧。阿莫笑了，从怀里掏出灵犀。灵犀说，山妖没了，我也该回山神爷爷身边了。阿莫，你是个好孩子，以后雾隐村不会再有黑雾了。阿莫摸了摸灵犀的羽毛，点了点头。他知道灵犀要走了，但他们一起救了村里的孩子，这份情他记着。灵犀飞起来，绕着村子转了3圈，然后朝着后山飞去，很快就没了影。后来村民们在老杉树的树桩旁种了棵新的杉树苗，还在旁边立了块石头，石头上是阿莫画的，一个哑童抱着灵鸟，旁边围着一群孩子，太阳照在他们身上，暖烘烘的。老村长常跟村里的人说，别觉得阿莫哑就看不起他，真正的本事不在嘴里，在心里。真正的光不是太阳给的，是善良给的。要是当初没人信阿莫，咱们村的孩子就真回不来了。打那以后，雾隐村的雾又变回了软乎乎的薄纱，清晨照着山间，日头一出来就散了。阿莫还是每天去河边捡石头画画，只是再也没人叫他哑巴莫了，孩子们都围着他，喊他阿莫哥，求他画小鸟，画灵犀。有时雾淡的时候，村民们还会听见后山传来鸟叫，清亮亮的，像极了灵犀的声音。他们知道那是灵犀在跟他们问好，也是在提醒他们，善良不分高低，更不分能不能说话，只要心里亮堂，就能照亮别人的路。如果喜欢这个故事，麻烦各位看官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举手之劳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非常感谢。还想看什么故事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不要划走，我们接着听故事。仲夏的晚风带着麦秸秆的清香，掠过青石板铺就的村道。李长庚背着药箱刚从邻村出诊回来，额头上沁出的汗珠还没干透，就被村口老槐树下的乘凉人围住了。长庚，给俺看看这胳膊，昨天割脉时被镰刀划了道口子，现在还疼呢。李大夫，俺家娃这2天老是咳嗽，你给瞅瞅呗。李长庚笑着应承，放下药箱给乡亲们看诊。他今年24岁，是村里唯一的医生，不仅医术好，人还勤快，谁家有个头疼脑热，随叫随到。可就是这样一个受人尊敬的年轻人，至今还没娶上媳妇，成了爹娘的一块心病。长庚啊，你张婶又来问了，说他娘家有个侄女，要不要见见？村东头的王大娘一边等着看诊，一边热心的张罗。李长庚腼腆的笑了笑，大娘，我这天天忙着出诊，没时间谈恋爱。啥没时间？你都24了，再拖就真成老光棍了。王大娘不依不饶，是不是还惦记着当年的事？李长庚手上的动作顿了顿，额间那道月牙形的疤痕在暮色中若隐若现。这道疤是他12岁时留下的，也是他心里一道不愿触碰的伤。那年夏天，他和村里的孩子们在麦秸垛里捉迷藏，他躲进一个很深的草洞，却不知怎么就着了火。等他被救出来时，额头被烧伤，留下了这道永久的疤痕。更让他愧疚的是，当时和他一起在草洞里的还有村西头赵木匠家的女儿赵明月，他为了救她，小腿被烧伤，养了整整3个月才好。这些年，李长庚拼命学医，一方面是想治病救人，另一方面也是想弥补当年的愧疚。他知道赵明月的腿虽然好了，但心里的阴影却一直没散去。而且因为那次烧伤，赵明月的小腿上留下了一大块疤痕，到现在都没嫁出去。长庚，别想那么多了。王大娘看出了他的心事，拍了拍他的肩膀，缘分这东西，该来的时候自然会来。李长庚点点头，收拾好药箱往家走。夕阳的余晖洒在他身上，把影子拉得很长很长。他心里明白，爹娘为他的婚事愁白了头，可他总觉得自己配不上那些干干净净的姑娘。
转眼到了收麦的时节，村里的麦场上热闹非凡，打麦机轰隆隆地响着，男人们挥着镰刀割麦，女人们则忙着把麦粒装袋。李长庚忙完诊所的活，也来帮家里干活。他正弯腰捆麦秸，忽然听到一阵清脆的笑声，抬头一看，只见一个穿着蓝布衫的姑娘正和几个妇女说笑，阳光洒在她脸上，笑得眉眼弯弯。李长庚的心猛地一跳，是赵明月。这么多年没见，他出落得越发标致了。乌黑的麻花辫垂在胸前，眼睛像秋水一样清澈，只是笑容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忧郁。赵明月似乎也看到了他，笑容顿了顿，眼神有些复杂。他转身想走，却被身边的妇女拉住。明月，那不是长庚吗？小时候你们俩可是最要好的。赵明月只好停下脚步，看着李长庚一步步走近。明月，好久不见。李长庚的脸有些红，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好久不见。赵明月的声音轻轻的，目光落在他额间的疤痕上。还好吗？挺好的，你呢？李长庚挠了挠头，觉得有些尴尬。我也挺好的。赵明月低下头，手指无意识地搅着衣角。两人沉默了一会儿，气氛有些凝重。旁边的妇女看出了端倪，打圆场道：长庚现在可是咱们村的大医生了，医术好得很。明月，你要是有啥不舒服，尽管去找他。谢谢婶子，我知道了。赵明月勉强笑了笑，转身继续干活。李长庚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五味杂陈。这些年他一直在打听他的消息，知道他因为腿上的疤痕相了好几次亲都没成。他心里既愧疚又心疼，却始终没有勇气去见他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李长庚总能在麦场上遇到赵明月，有时是他来送水，有时是来帮忙装麦粒。两人偶尔会说上几句话，但都客客气气的，再也没有小时候的亲密无间。这天傍晚，李长庚收工回家，路过村头的小河，只见赵明月正蹲在河边洗衣服，夕阳的余晖洒在水面上，波光粼粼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过去。明月，我帮你吧。赵明月抬起头，有些惊讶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能行。没事，我也顺路。李长庚拿起一件衣服就往石头上垂，两人默默地洗着衣服，谁都没有说话。河水哗哗地流着，像是在诉说着多年的心事。长庚，赵明月忽然开口，你额头上的疤还疼吗？李长庚愣了一下，随即笑了，早不疼了，都这么多年了。那年的事，对不起。赵明月的声音有些哽咽，要不是我非要拉你去麦秸垛里玩，你也不会受伤。不怪你，是我自己不小心。李长庚赶紧说，其实我一直想跟你说，我从来没有怪过你。赵明月抬起头，眼睛红红的，真的吗？真的。李长庚看着他的眼睛，认真的说，而且该说对不起的是我。如果不是我，你的腿也不会。都过去了。赵明月打断他，擦干眼泪，笑了笑，不说这些了，我们还是好朋友，对吗？当然是。李长庚重重的点头。夕阳西下，两人并肩往村里走。晚霞染红了天空，也染红了他们的脸颊。李长庚心里有什么东西悄悄在发芽。夏天的夜晚格外闷热，李长庚翻来覆去睡不着，索性起身去村头的老槐树下乘凉。他搬了张竹椅，刚坐下没多久，就听到一阵脚步声。抬头一看，是赵明月。他手里拿着一把蒲扇，正往这边走来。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没睡？李长庚有些惊讶。屋里太闷了，出来透透气。赵明月在他旁边的石凳上坐下。你也睡不着？天太热了。李长庚笑了笑，你一个姑娘家，这么晚出来不安全。没事，村里这么多熟人，怕什么？赵明月扇着扇子，眼神飘向远方。长庚，你还没娶媳妇吧？李长庚的脸一红，还没呢，
没人看得上我。怎么会呢？你人长得帅，又会医术，多少姑娘惦记着呢。赵明月转过头看着他，眼睛亮晶晶的。李长庚被他看得有些不好意思，低下头，你就别取笑我了。两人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，从小时候的趣事说到现在的生活。李长庚发现赵明月其实是个很开朗的姑娘，只是被多年的愧疚和自卑包裹着。不知不觉到了深夜，露水打湿了衣衫。赵明月打了个哈欠，我该回家了，我送你吧。李长庚起身，不用了，我家就在前面，很近的。赵明月摆摆手，起身往家走。李长庚看着他的背影消失在夜色中，心里有些失落。他刚要坐下，忽然看到地上有一只绣鞋，绣着精致的莲花图案，是赵明月的。他肯定是走得太急，不小心掉了。李长庚赶紧拿起绣鞋追了上去，明月，你的鞋掉了。赵明月听到喊声，回头一看，脸瞬间红了。他刚想接过绣鞋，脚下不知被什么绊了一下，踉跄着往前倒去。李长庚眼疾手快，一把扶住他，两人靠得很近，能闻到他发间淡淡的皂角香。李长庚的心跳得飞快，赶紧松开手。谢谢你。赵明月低着头接过绣鞋穿上。不客气。李长庚的脸也红了。两人沉默地站了一会儿，赵明月忽然说，长庚，你说这鞋被你捡了，是不是不太好？李长庚一愣，怎么了？我们村里有个规矩，姑娘的绣鞋被哪个男人捡了，就得嫁给那个男人。赵明月的声音越来越小，你说这可怎么办？李长庚彻底懵了，还有这种规矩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是老规矩了，年轻人都不太清楚。赵明月抬起头看着他的眼睛，要不你娶了我吧？李长庚吓得后退了一步，明月，你别开玩笑了，我配不上你，而且你家人也不会同意的。我不管，这是规矩。赵明月的语气很坚定，要么你娶我，要么我就只能一辈子不嫁人了。李长庚急得抓耳挠腮，这太突然了，我得跟我爹娘商量商量。行，我给你3天时间。赵明月说完，转身就跑，跑了几步又回头，我在家等你消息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李长庚站在原地，脑子一片空白。他低头看着手里的绣鞋，心里又惊又喜。惊的是这突如其来的婚事，喜的是自己终于能和他在一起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李长庚就把昨晚的事告诉了爹娘。李父李母听了，又惊又喜。真的？明月真的愿意嫁给你？李母激动地拉着他的手，那可是个好姑娘啊。娘，可是他说这是村里的老规矩，我总觉得不太靠谱。李长庚有些犹豫，管他靠不靠谱，只要人家姑娘愿意就行。李父抽着旱烟，明月那孩子我看着长大的，知书达理，又勤快能干，配你绰绰有余。可他家人会同意吗？李长庚还是有些担心。这你就别管了，我去托媒婆问问。李母拍着胸脯说，咱们家虽然不算大富大贵，但长庚你有手艺，人又老实，他们没有不同意的道理。说办就办，李母当天就去请了村里最有名的王媒婆。王媒婆听了这事，拍着大腿说，这可是好事啊，长庚和明月都是好孩子，我这就去说媒。王媒婆提着点心来到赵木匠家，把来意一说，赵木匠和赵母都愣住了。王媒婆，你没开玩笑吧？长庚愿意娶我们家明月？赵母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千真万确。王媒婆笑着说，长庚的孩子对明月可是一片真心，昨晚还捡了明月的绣鞋呢，这可是天意啊。赵木匠皱着眉头，可我们家明月，我知道你担心啥。王媒婆打断他，明月腿上的疤咋了？长庚都不嫌弃，你们还担心啥？再说了，长庚是个医生，以后还能好好照顾明月。赵母看了看赵木匠，犹豫着说，这是我们得问问明月的意思。这还用问？王媒婆胸有成竹，明月要是不愿意，
能把绣鞋故意吊在长庚面前吗？我看啊，这俩孩子早就有意思了。正说着，赵明月从里屋走了出来，红着脸说：爹娘，我愿意。赵木匠和赵母对视一眼，都松了口气。其实他们早就为女儿的婚事愁坏了，现在有这么好的人家，自然是求之不得。既然你愿意，那我们就同意了。赵木匠点点头说。王媒婆见事情成了，笑得合不拢嘴，这就对了嘛。我看选个好日子，让他们早点成亲。就这样，婚事就定了下来。李长庚得知消息后，激动的一晚上没睡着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自己竟然能娶到赵明月这么好的姑娘。金秋10月，李长庚和赵明月的婚礼热热闹闹的举行了。村里的乡亲们都来道贺，院子里摆满了酒席，欢声笑语不断。李长庚穿着崭新的蓝布褂子，胸前戴着大红花，笑得合不拢嘴。赵明月穿着红嫁衣，盖着红盖头，静静地坐在炕沿上。闹洞房的人散去后，屋子里终于安静下来。李长庚走到炕边，轻轻掀开了红盖头。赵明月抬起头，脸上带着红晕，眼睛亮晶晶地看着他。李长庚的心砰砰直跳，刚想说话，却见赵明月的眼泪掉了下来。长庚，对不起，他哽咽着说。李长庚愣住了。明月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说对不起？其实那天的绣鞋是我故意掉的。赵明月擦着眼泪，村里根本没有那个规矩，是我骗你的。李长庚这才恍然大悟，难怪他从来没听说过那个规矩。他笑着说，我知道。你知道？赵明月惊讶地看着他。我早就看出来了。李长庚帮他擦掉眼泪，你掉鞋的时候眼神太刻意了，而且我也知道你为什么这么做。赵明月的脸更红了。那你为什么还愿意娶我？因为我喜欢你啊。李长庚认真地说，从小时候第一次见你，我就喜欢你了。这些年我一直觉得亏欠你，能娶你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事。赵明月的眼泪掉得更凶了。其实那年的火是我不小心点着的。我看到你在麦秸垛里睡着了，想跟你开玩笑，就点了一把小火，谁知道风太大，一下子就着起来了。我吓得跑回了家，一直不敢告诉你。李长庚轻轻抱住他，我知道。其实我当时没睡着，看到你点了火跑了，但我不怪你，那只是个意外。真的吗？赵明月抬起头看着他。真的。李长庚点点头。而且我还要谢谢你，如果不是你，我可能也不会成为医生。那次受伤后，我就下定决心要学医，以后好照顾你。赵明月靠在他怀里，哭得更凶了。这么多年的愧疚和不安，终于在这一刻烟消云散。长庚，谢谢你。他哽咽着说，谢谢你不嫌弃我，谢谢你愿意娶我。傻瓜，我怎么会嫌弃你呢？李长庚轻轻拍着他的背，你是我这辈子最想要的人。窗外的月光洒进屋里，照亮了两人相拥的身影。李长庚心里明白，这段始于误会的姻缘，其实是赵明月多年的愧疚和深情，而他也终于等到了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婚后的生活平静而甜蜜。李长庚在村里的诊所看病，赵明月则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。他心灵手巧，不仅饭菜做得香，还绣得一手好花。李长庚的诊所里挂着他绣的荷包和枕套，引得不少病人称赞。李长庚知道赵明月因为腿上的疤痕有些自卑，从不让他干重活。每天出诊回来，他都会帮着做饭、洗衣，晚上还会给他按摩腿。长庚，你不用天天给我按摩，我这腿早就好了。赵明月看着他认真的样子，心里暖暖的。不行，得多揉揉，促进血液循环。李长庚笑着说，再说了，我喜欢给你按摩。赵明月的脸一红，不再说话。他知道李长庚是在用自己的方式疼惜他。村里的人都说李长庚娶了个好媳妇，
赵明月嫁了个好丈夫，两人相敬如宾，恩爱有加，成了村里人人羡慕的一对。转眼到了冬天，下起了鹅毛大雪。李长庚和赵明月坐在炕上，盖着同一条被子，看着窗外的雪景。长庚，你说我们以后会有孩子吗？赵明月靠在他怀里，轻声问。当然会有。李长庚握紧他的手，我们会有一个儿子，一个女儿，儿子像我一样当医生，女儿像你一样漂亮。赵明月笑着说，你想得真美。不是想，是一定会实现的。李长庚低头吻了吻他的额头，有你在我身边，我什么都不怕。赵明月的心里甜甜的，他知道自己当年的那个圈套是这辈子做过的最正确的决定。她终于嫁给了自己喜欢的人，也弥补了多年的愧疚。开春后，赵明月的肚子渐渐大了起来。李长庚高兴得合不拢嘴，每天变着花样给她做好吃的，出诊时也总是牵挂着家里，早早就往回赶。这天傍晚，李长庚刚回到家，就看到赵明月捂着肚子皱着眉。他心里一紧，连忙跑过去，明月，怎么了？是不是不舒服？赵明月摇摇头，脸上带着一丝红晕，没事，就是孩子刚才踢我了。李长庚小心翼翼地把手放在他的肚子上，果然感觉到一阵轻轻的胎动。他激动的眼睛都亮了，抬头看着赵明月，眼里满是温柔，他在跟我打招呼呢。赵明月笑着拍了拍他的手，你呀，都快当爹了，还跟个孩子似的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赵明月的肚子越来越大。李长庚请了镇上最好的稳婆，准备了各种婴儿用品，就盼着孩子出生。这天夜里，赵明月突然肚子疼得厉害，羊水也破了。李长庚虽然是医生，可面对这种情况也有些慌乱。他赶紧去请稳婆，又让娘烧热水准备东西。经过一夜的煎熬，天快亮时，一声响亮的婴儿啼哭划破了黎明的寂静。生了，是个大胖小子。稳婆抱着孩子走出来，满脸笑容。李长庚连忙冲进屋里，看到赵明月虚弱地躺在床上，脸色苍白，额头上满是汗珠。他心疼地握住他的手，明月，辛苦你了。赵明月虚弱地笑了笑，你快看，孩子多像你。李长庚走到床边，看着襁褓里的婴儿，小小的脸蛋皱巴巴的，眼睛紧闭着，嘴角还带着一丝笑意。他心里涌起一股暖流，这是他和明月爱情的结晶，是上天赐予他们最好的礼物。给孩子取名时，李长庚和赵明月商量了很久，最后决定叫念安，取思念和平安之意，既纪念他们一路走来的不易，也希望孩子能平平安安长大。有了孩子后，家里变得更加热闹。李长庚出诊回来，第一件事就是抱抱儿子，听他咿咿呀呀的叫着。赵明月则把孩子照顾得无微不至，看着儿子一天天长大，脸上总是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转眼几年过去，念安长成了一个活泼可爱的小男孩，整天跟在李长庚身后，学着他给病人看病。赵明月又生下了一个女儿，取名念希，一家四口其乐融融。这天，李长庚带着念安在院子里玩耍，赵明月则在屋里给念希喂奶。阳光洒在院子里，暖洋洋的。念安指着李长庚额间的疤痕，好奇地问，爹，你这里怎么了？李长庚笑了笑，把他抱起来，这是爹小时候不小心留下的，是你娘给爹的勋章。念安似懂非懂地点点头，那娘的腿上也有勋章吗？李长庚心里一暖，点点头，是啊，你娘的腿上也有勋章，那是她和爹之间的秘密。这时，赵明月抱着念希从屋里走出来，听到他们的对话，脸上露出了温柔的笑容。他走到李长庚身边，靠在他肩上，时间过得真快，不知不觉都这么多年了。是啊，李长庚握住他的手，谢谢你，明月，谢谢你当年的那个圈套。赵明月脸颊微红，轻轻捶了他一下，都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提？李长庚笑着说，我要记一辈子。是你让我明白了，有些误会其实是缘分的开始，有些愧疚其实是爱情的序幕。夕阳的余晖洒在他们身上，
拉长了一家人的影子。院子里的月季花正开得鲜艳，蝴蝶在花丛中翩翩起舞。李长庚看着身边的妻儿，心里充满了幸福。他知道，这段始于愧疚的田园情缘，将会在时光的长河里永远流淌，温暖着他们的一生。而那个月下雾彩秀血的夜晚，也成了他们心中最甜蜜的回忆，见证着他们从愧疚到爱恋，从误会到相守的美好时光。